今天来教大家一个阴间点位。发现曼德尔砖和破译装置。我们先上管道，然后这里蹲下慢慢挪，再按趴下就到了我们的阴间点位。有问题就直接往上跑。请对面吃一颗手雷。再请对面吃一颗手雷。OK， 接下来就不给你们看了，布设陷阱。我直接跳到任大哥的部分。发现曼德尔砖和破译装置，不惜一切代价把它带回来。这里先放个小面包，不然等一下任不要大哥就被两面双夹了。很好，是好人。目前这里不敢过去，怕大哥应急了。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尽管说。是玩具，它会咬人的。声波陷阱部署好了。注意，我设好陷阱了。有人踩了陷阱，该镇住他们了。敌人眩晕了，趁现在。让人的耳膜炸了。大哥赢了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哎，踢仔可不是玩具，它会咬人的。
看你能用这堆破烂闹出点啥花样。踢仔可不是玩具，它会咬人的。看看你能用这堆。我来压制他们。差一点就打到大哥了。倒地。可惜了，没补掉。注意，我设好陷阱了。拿到了曼德尔船，抓紧了，找到并阻止他们。所有干员请注意，全力阻止敌方破译曼德尔船。接下来就是大哥输了，我就不给你们看了，不然的话，影片时长太长了。